在澳门这个城市里面，每日都上演着不同的故事。而每一个故事都代表着一段令人回味的生活。几个世纪以来，这些故事一直被传承，植根澳门，陪伴着我们成长，成为我们对这个城市的回忆。同时也见证着这片土地的发展轨迹及地形变迁。作为澳门历史最悠久的发钞银行，大西洋银行承载着每一代人对生活的期盼，一直致力延续每个属于这个城市的故事，以及建设这片土地，同澳门一起成长。每一个时代，每一次转变，都有每一个你一同见证。位于钞票正面右上方的莲花，当倾斜及转动钞票时，图案中闪亮的莲花花瓣会随之在紫红色与绿色之间变化。位于钞票正面中间偏左的开三枪金属安全线上有莲花图案、发钞行英文简写 BNU 及面额数字。轻微倾斜转动钞票时，安全线上的莲花图案会随着钞票转动在紫红色与绿色之间变化。位于钞票正面金属安全线左方的水印以莲花为主题，于背光下可见莲花及面额数字，分别位于正面左下方及背面右下方的对印图案。若手持钞票背光观看，可见正背面各双色白线图案拼合成完整的面额数字。位于钞票背面右上下方的图案，在紫外光下呈现两种不同的荧光颜色。当触摸钞票正面左上角及右下角的面额数字时，会具有凹凸手感。在钞票正面的两侧都有触感标记，以凹凸手感的形式呈现，以及钞票正面左下角的点字，帮助视障人士识别钞票的面额。感受澳门的传统底蕴，随着每一代的演进，大西洋银行新系列钞票将融入你的日常生活，揭示着这片土地的变迁和进步的见证。